为什么每次感冒都先从喉咙痛开始啊？有没有办法在刚开始的时候就把它压下去呢？大家好，我是中医林博士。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，很多人的感冒都有一个固定的流程，先是觉得喉咙有点干、有点痒，或者有点隐隐作痛，然后1-2天之内，鼻塞咳嗽这些症状就全跟着来了，好像喉咙就是病毒选中的第一个战场。这个感觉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这仅仅是生病的第一步，还是身体给我们的一个预警信号？我们有没有机会在它刚出现的时候就做点什么，把感冒遏制在萌芽状态呢？那今天我们就来彻底的讲清楚。首先，为什么偏偏是喉咙最先有感觉？那这跟它的位置有绝对的关系。咱们的喉咙是呼吸道的咽喉要道，不管你用鼻子还是嘴巴呼吸，那所有空气都得从这里经过。所以当空气里漂浮着感冒病毒的时候，喉咙的黏膜就首当其冲，成了病毒登陆和附着的第一站。病毒附着之后会迅速钻进黏膜细胞里，开始悄悄地复制自己。那这个过程其实在你感觉到任何不适之前就已经悄悄地进行了。等你终于感觉到喉咙痛的时候都已经不是病毒本身在搞破坏，而是你的免疫系统终于发现了入侵者，并且开始全面反击了。免疫系统会调集大量免疫细胞到咽部，释放各种炎症物质去攻击被感染的细胞。那这些炎症物质会刺激神经，让你感到疼痛，还会让局部的血管扩张充血，导致组织液渗出粘液腺分泌增加，表现为鼻塞流鼻涕。它们还可能随着血液影响到其他地方，比如说大脑的体温调节中枢，从而让你发烧。那这种情况常常出现在低龄的婴幼儿身上，因为他们的免疫系统和体温调节中枢都还不成熟，对感染的反应更大一些。所以说你感觉到喉咙痛其实是身体内部免疫战争已经打响的烽火。这不是病的原因，而是身体正在治病的信号。只有彻底打败敌人，这场战斗才会平息，我们身体的症状也会随着战况不断加重或者减轻。那么在这个烽火刚刚点燃，也就是你刚刚觉得喉咙不对劲儿的时候，有没有办法能真的把感冒压下去，扼杀在摇篮里呢？事实上目前没有任何一种特效药或食物能像开关一样，在你感觉喉咙痛的那一刻就立刻终止感冒进程。网上流传的很多方法，比如猛吃维生素 C、喝葱白水、刺梨汁等等，其实作用是非常有限的。大量研究表明，在感冒已经开始后再补充维生素 C， 并不能缩短病程。而那些食疗的汤水，它们的主要作用是让你补充水分，温热的感觉能暂时舒缓喉咙的不适，本质上和温水没有太大区别，它们并不能扼杀病毒。所以真正的扼杀在摇篮，更准确的说是做好2件独立的事。第一，是在平时和病毒高发期，通过有效的预防手段尽力避免病毒入侵。第二是在喉咙痛已经出现后，用正确的方法缓解不适，支持你的免疫系统打好这一仗。那先说第一件事，如何有效预防，避免走到喉咙痛这一步。这主要依靠科学的卫生习惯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勤洗手。我们的手可能会接触到各种被病毒污染的物体表面，如果再不经意的去摸眼睛、鼻子、嘴巴，病毒就找到了进入你身体的捷径。用洗手液和流动的清水认真的搓洗至少20秒，实在不行就用酒精含量不低于60%的免洗洗手液或者消毒湿巾来清洁，可以有效的清除手上的病毒。第二，在必要场合正确佩戴口罩。感冒的病毒是通过飞沫和空气传播的，在人群密集、通风不好的室内或者流感高发季节，戴口罩可以非常有效的阻挡带有病毒的飞沫，既是保护自己，也是保护他人。关键是戴好，要确保口罩盖住口鼻和下巴，贴合面部。第三，确保室内充分通风，在密闭空间里，含有病毒的气溶胶会长时间悬浮在空气中，经常开窗让空气流通起来，可以迅速降低室内空气中可能存在的病毒浓度。当然，在干燥的地区和季节，通风可能会让空气太干，反而让一些病毒存活得更久，也让我们的呼吸道黏膜变干，防御力下降。所以通风的同时，有时可以考虑使用加湿器，保持一个适宜的湿度。第四，考虑接种疫苗。虽然现在没有疫苗能预防所有普通感冒，但对于流感这类特定病毒，每年接种流感疫苗是预防流感及其严重并发症最有效的手段之一。1岁以内的婴儿也可以咨询医生，通过接种呼吸道合胞病毒的单克隆抗体来预防感染。如果预防没挡住，已经感觉到喉咙开始痛了，该怎么办呢？这时候的目标并不是立刻治愈，而是缓解症状，让自己舒服一点，支持免疫系统。首先可以适量吃一些凉的或者冷冻的东西，低温能暂时麻痹喉咙部位的神经末梢，有很好的镇痛舒缓效果，还能补充一些能量。其次，用温盐水漱口，这适用于6岁以上的儿童和成人。1杯温水加上小半勺盐，在喉咙里咕一会儿再吐掉，能帮助减轻咽部的组织水肿，冲刷掉一些炎性分泌物，让你感觉清
清爽很多。最后，如果喉咙痛得非常厉害，甚至影响你吃饭和睡觉了，那可以考虑服用解热镇痛药物，比如布洛芬或者对乙酰氨基酚，它们能有效减轻疼痛和炎症。你以前在感冒刚开始喉咙痛的时候，最喜欢用什么方法来让自己舒服一点呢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您的经验。我是林博士，关注我，带您了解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。